我终于找到了能遮风挡雨、冬暖夏凉的山洞，于是我就购买了木材，准备手搓一个北盘江豪华版水帘洞。基础框架刚搭好，就有一条大鲤鱼来贺。第二天加班加点把平台打好了，又解锁了北盘江新的鱼种。狗日你干嘛？我的新杆子啊！真的是。各位大哥好，今天的首要任务是把那个平台给它搭建完成，然后我们把那个帐篷能搬上面去睡，因为那个地上的确凹凸不平，睡着也不舒服。来，直接开整。没关系。这里面还不好整，这里多异形结构。各位，那个平台基本上完工了，但是后续呢，我们还要做梯子，但是现在材料也不够了。我们先把这些剪一下，然后把帐篷搬上来，这样就可以睡到安逸觉了。来。各位，那个平台基本上已经完成了，以后我们就可以睡个好觉了。现在已经无后顾之忧，我们先去钓下鱼，必须庆祝一下。走。还是去昨天上大鲤鱼的那里去钓。走。来，
看一下今天能不能钓条巨物来庆祝一下我们今天水帘洞平台的竣工。今天用的杆子是窝顶王者神剑3代大雾杆轻量版7.2米的，线组的话3+2，来直接开始，还是先打2把2毛。来，我们先钓一下饵料，情况不明，搓饵先行。来，高里头。今天就这样了，我们打个隔夜窝，明天早上再钓。的确，把那个平台搭好之后，时间也不多了。打个隔夜窝。来了，什么鱼？来了！耶！我靠，这什么鱼啊？哇，真的新鱼种。哇，这是你。各位大哥，这是什么鱼啊？这个解锁新鱼种，牛尾巴吗？来入腹，又上鱼，好像还是那个鱼啊！翘嘴一尾，飞起来，翘嘴一尾，入腹。大白条一尾，鱼就已经停口了，先回去整点吃的。来，再看一下我们今天解锁这个鱼，这是不是牛尾巴呀？看一下，红了鳞吗？有点像，但是不是啊？这么大一个，今天就来整个非常下饭的菜，耶，还敲不烂呢。鸡蛋糕里头，来直接开吃。遗憾的是没有那个香葱，葱的话后面我们可以开辟一个菜园子，可以自己种。来，哇哇很香，非常好吃。这是这么久以来我在外面吃的第一个番茄炒鸡蛋。来，直接整碗里面，给狗子留点就行。给它搅拌，直接开吃。这2天也钓到大鲤鱼，也解锁了新的鱼类。后面我们可以挖个鱼池，把那些稀奇古怪的鱼啊，把一些好看的鱼啊，我们可以养在鱼池里面。后面以供观赏嘛，是吧？后面这个生活区域也要改造一下，还有那个楼梯，是吧？后面的事情还很多，加油！